刘大要扔出去，为我们打开潘多拉盒子，制造点氛围。我们在王建之死的案上，我们要往前迈一大步。我们要在盗国贼盗取了中国人财富在海外的牧场地点，提供更加真实有力的证据。同时，我们把盗国贼家族、盗国财富的盗国信息更加具体化。第三，核心之核心，必须督促美国和欧洲和所有的国家，和中美贸易和中欧贸易所有贸易国家，只要中国互联网不开放，绝对不能形成任何合议和合作，包括已经签署的那些协议。法国32个备忘录啊，不是合同，意大利是21个。国家间要求以互联网打开来兑现中国市场对外开放，这是我们推动的核心政治目标。同时我们要做技术上重大突破，我们正在进行中的，让中国更多的人看到我们爆料革命的信息。第四个，我们要全力培养海外的社交媒体的新的力量，加大我们的战友爆料的社会力量的队伍，我们给予各种支持。从过去的独立运作，我们必须实行全面帮助。像路德先生、战友之声、萨拉女士太棒了，细思小哥、大卫小哥、卡利西、木兰访谈，包括我们澳洲新生安红女士、秋月手，还有我们的网络上一系列新出现的，包括这日本的新的队伍、欧洲，我们是一定要坚定的，不惜一切成本代价的，把海。